男人长时间不找女人会怎么样呢？今天我来告诉你，希望男人们千万不要骂我，因为我说的也是大实话。其实男人离不开女人，女人也同样离不开男人。如果一个男人长期没有女人，那么他们会有以下三种变化，你们看看我说的对不对？尤其是第三点特别重要。这第一点呢，就是性情浮躁，渴望被爱，变得不自信。他们常常处于一种焦虑、自我怀疑的状态，时常怀疑自己是不是太差劲了，为什么别人都可以找到，而自己连个女人都没有呢？总是在自我怀疑的状态里啊，无法自拔。第二点呢，不修边幅，邋里邋遢，自我形象一点都不注意，满脸颓废的样子。都说女为悦己者容，其实男人也是一样的。男人身边有女人的时候啊，最起码他还会注意一下自己的形象，稍微收拾一下。可如果身边没有女人，他们连胡子都懒得刮了，满脸的憔悴，脏乱差就成了他们的代名词。如果说你现在还是单身，我给你介绍个老婆，你要不要？就在你家附近3公里之内，他们都是单身真心想找对象的美女。看见我左下角这个蓝色的小方块了吗？点击小方块，然后再点击立即体验，就可以看见他们了。上面有超多单身美女等你上线，打开他们的主页，能看见他们的个人介绍还有照片，相中哪个可以聊天，语音视频都可以，聊得好还可以约出来见一面，快去试试吧。